女星范冰冰经一逃漏税风波后，近年透过时尚活动积极复出，有红毯女王支撑的她，日前现身坎城影展，准备了无数亮眼战袍，其中最引人注目的造型是仅用水钻遮住重点部位的长礼服，不料却被网友调侃像棒筋，更被亏腰真的好粗。对此，范冰冰淡定回应表示：“棒筋就棒筋呗，或许也可以是亲口碑。”她的工作室随后晒出了另一套镂空礼服，从侧面能看见范冰冰的纤腰以及一双大长腿，白皙肌肤仿佛是在发光，姣好的身材曲线直接打脸酸民们。这套黑色的合身礼服展现出充满女人味的气场，令不少粉丝激动直呼范冰冰的状态超好，真不愧是红毯女王啊！Bye.